RangerForest.com。50万名额仅20万申请，张念群愉快申请 SSPN。穆哈默西山左颁赠礼篮给张念群。古来十日讯，教育部副部长张念群指出，一令级对一令级的国家教育储蓄计划 SSPN 申请截止日期为今年12月31日，政府开放50万个名额，目前仅有20万人申请，有意者受促紧速申请。他说，7岁至12岁小学生的家长均可申请这项国家教育储蓄计划，主要是让家长在孩子上大学时能提出支付学费。其实不仅是上大学的时候，如有急用，家长随时都能提取现款，只不过如果不到上大学的年龄，只能提取本身储蓄的数额，政府资助的数额不能动用。他呼吁有意申请国家教育储蓄计划者可尽快申请，目前尚有30万个名额。张念群也是行动党骨来区国会议员，他今午出席由诚信党骨来市议员穆哈默西山在古来公主城民众会堂举办的亲民活动，这么指出。穆哈默西山左梁启陪同张念群颁奖给烹饪比赛的优胜者。他指出，政府提成明年度的财政预算案将拨款1亿4200万令吉协助特殊教育的学生，这比今年度财政预算案的1亿令吉高。在特殊教育的发展开销方面，去年国阵政府宣布仅拨款480万令吉，而新盟政府明年度的财政预算案拨款1亿1560万令吉用作特殊教育的发展开销，显示政府非常重视特殊教育。今日在古来公主城民众会堂举办的亲民活动，包括儿童填色比赛、烹饪比赛、五人足球赛等活动，出席者包括诚信党固莱市议穆哈默西山以及行动党固莱市议员吴启聪。